朋友打鼾，记得帮他听一听。这种别担心，人没事儿。这种啊有点吵，可能是太累了。这种呢听起来还挺可爱的，但是啊没事儿。这种高低起伏的也没事儿。这种听着让人不爽，但是呢没事儿。这种情况可要注意了，可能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我们都知道啊，呼吸呢就是生命，要是呢你的睡觉搭子的呼吸呢老是暂停，这时间一长了呀，大脑可能会因为缺氧而受到损伤，甚至引起心脑血管疾病和大脑的疾病，危及生命。所以说如果注意到自己或者身边的人呢有这些症状了，那么一定要及时干预，并认为肺气不宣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之下参考一些宣肺的方子，比如红草止鼾颗粒，有红景天、五香、半边莲等6味药，能宣肺利咽，畅通气道，开水服用就能喝。你学会了吗？